壯難言家國命，老淚竟為子女傾。恨無靈藥堪療病，只有深深父女情。哎呀！燈隨風滅，莫非超容佢死了啊？超容啊！哎！超容啊！可憐個青春還未老，竟要老人代念到頭經。夫無子蝶引芳雲，執下個初踏前台迷路徑。我未覺孤清，西門外冷落更沉靜，暗中細聲喚雷鳴。惠良，惠良，快如新晴，朝臨月冷，何以又不見惠良所在呢？惠良，惠良。樓外燈前遙見層樓疊疊，小犬吠春聲，耕人敲竹節。若見我低聲叫惠良啊，定算我是昂秀才，書空輟輟啊！哎呀，惠良不在時，我又經向誰算啊？惠良，惠良。惠良，惠良，哈！你又是聞聲不見人，又是兩番作弄啊！你再度作弄真要命，蕩漾無定。我尚未罵君太忘情，為何故令郎擔驚？打你！哎呀，惠良，昨夜三更路過曲堂，你又忽然不見，累得我欲上天而無路，下地而無門。打你！哎呀，夏培龍，你又是打我啦！惠良，一知為甚，其可在乎啊？培龍，你咎由自取，如此何由得㗎？哎呀，你偏不在我身旁，還算我咎由自取？培龍，你未知山是我難分的所以路途驟失午夜靈。好。已到風月，再係赤誠。
在世啊！吓，梅開在世，君視其才，妾為情貴，意笨思磨，令不動心，所以就到風都懇求賢君一事，昔夕超容陽壽已盡，許我回身借屍還魂啊！哼，不信不信，世間豈有借屍還魂之理呢？哼，我話你啊，有意託詞，無心理我啊！哎呀，痴郎，倘還魂之說你不信，待還魂之後，超容即是為良啊！不若我與郎共約在先，待還魂之時，我哭三聲，笑三聲，細數離情，恩重梵經。哦，相見之時能哭三聲，笑三聲，細數離情，暗中梵經者，超容即是為良。如若不然，即非所愛，我便拂袖而行，以死盟心啊！好，一言為定。一言為定。但是朝青雲啊盼盼，半夜梅開再世情。如風閃入小紅樓，借屍重續冤冤。為賊還魂，夜頭仙女聽，非關我夫人從下聽。未問嘅黑刀，是誰嘅口令？挑燈大問他，令嘅和聲，一揮雷放腰節，當失敬，誰個叩門？哦，是培宇叩門啊！回身叩門，大哥開門，稍大稍大。好。哎呀，老翁，進來。哦，好。係佩樂啊！執手凄涼，劫來花謝，燈滅人亡咯。我不是超容借勢。哎呀，我早就經已知道超容借勢噶啦。狼在天涯，運離獸國。你幾時知道超容嘅氣樣啊？哎呀，你個薄行狼，你個薄情狼啊！生前枉有同心約，死後竟無哀動情嘅。多情倩女通離魂，只有白髮蒼蒼面薄明嘅。所謂生死在天，返魂無術，正欲並塔虛寒，何其無常先到啊！係呢，到底嚴君佢幾時？佢幾時奪去超容命啊？初更風動換魂聲，何處招魂哭倩影啊？是我紅樓替冰。是否還魂待領回生證啊？蓋棺仍得待天明。哎呀，
回身。哎呀，梗係仙女回身頂我早啦！就知道仙女回生㗎啦。你又知？嘿，哎呀，回生仙女，應該將詞符改成冇白之靈啊！超容，超容啊！秀角在月輕啊輕，憶掛間深處現取混合證啊！為愛之難由啊內成。憂什麼？憂什麼啊？哎呀，真係㗎噃，百里迢迢啊，辭帝啊經，一路綿綿情如永，經否知浪頭夜管，鬼從子母也不通情，我推氹啊玉兔如花影，你小子鏡湖江上月，為何必撥影遼30日路啊宿風殘，一把似針那浪，任聲。咪住！咩話30日露宿風殘？想我女挑容，臥病招窗，掩蘭房未批風月，願何會餐風露宿之利啊！哎呀，你害得我女挑容瘋瘋癲癲，都係你個溫秀才之過啊！嘿
法瘋癲症啊！解鈴還須問係鈴嘅，正恨佢冤冤而未能除，你還同癲癲廢廢相同地你講點解？老翁，難怪你唔明嘅啦，等我講俾你聽啦。有一朵在世啊，空梅，有一段朝窗混合，玉嘅離邊愛，逐柳邊情啊，夜幕高張，倩女低滑，不是你掌上珠，卻是泉下影。他是你為阿娘，邂逅於蘇堤歡樓，雲醉在鳳崗談馬經。當日相府裝風，你得以法外逍遙，我卻是比囚苦症。若不得麗桂十分年，我早已雲離3尺劍，道行千里路，才得到陽城啊！朝林攬月窺梅徑，紫蝶飄揚倩女靈，哇雲早有生正，這詩同族再生情。若不是桃僵歷代一般貌相同，則怕我重流嬌花，兩頭都難照應啊！你咁講法，我個女真係死咗冇咗啦！老伯，何因我回身又下得個蕭烈官，卻累你白髮無於笑我來新聞拍又是舊音用，你何受神分無定先？拜見爹哎呀，好乖女啊！哈哇！